篇第九十二篇第十二节到他十五节，诗篇九十二篇第十二节到他十五节。今日话，今日我要同你讲，安怎突破你生命？安怎让你生命有新的改变？今日话真正重要。我讲所有的梦想、平安、喜乐，加了会祝福，加了会祝福你平，祝福你生命先。然后祝你生命咧，就是你思想、你家庭，把你介绍影响着，你生命无改变。你肯定真未改变，就算你在这些社会贪着钱财也好，生命无改变，上款交到背来却是毁坏。杨师傅，今日那许多对主要信仰所背后的一项物件要改变的啥物？生命，来讲生命。你看一个人，咱的生命改变，咱的家庭要改变，咱的经济要改变，咱的日子改变，生活改变，为个性改变。这个性改变落去咧，囊中丝就会面对着你，整个来改变。但是看，生命才重要，所以今日我们来看，安怎去突破、打破，安怎去突破那人的生命 ？How to break through our life？ 我们先来看一段圣经，诗篇九十二篇第十二节到第十五节，来看一段圣经啊。圣经来讲。既然你发旺起来，成家种树呢，帮助种树呢，生大滴篱笆嫩，也生个篱笆嫩，也香果树呢。那但是话，这边讲到话，既然你生慢慢旺起来，你好写起来啦，发旺就好写起来啦。你哪都看到伊第十三章。依然栽在伊后我的圣殿中，发旺大滴我的心的边内面。依然米老的东西，原在你个位置，你莫有接将的上上的发钱。到现面个后我是正滴咧，伊是人个大招，大滴的内面完全无不义的代志，咱袂晓好基本上我感謝你有水性命，我平無水命，今早起有祝福，我也知嘛，我咧心內明白起來，我也心內所切起來，我咧知影你話，然後生命改變，我感謝你聽基督，用耶穌基督的聖名祈禱，阿門。大家知唔知？即邊咧聖經度形容一個義人啊，啥物是義人？其實義人咧簡單，義人就是做好人，做好人唔一定是義人。义人是信耶稣的，他们是一个信耶稣的，只要义人是耶稣称你为义，伊本来是一个罪人，就像一个犯罪人，因为安怎罪行的下面，安怎会把你死刑，变做无死刑，就是因为王帝下面，对不对？用王帝下面的点声，一定了就无罪啦。相反，咱的生命，安怎去做好，不过就解决咱罪问题。因为咱人无就做好，用一个罪的生命无就做一个好的代志，所以需要耶稣的赦免。今日我看到的宝血，甲看到耶稣的生命为咱破碎，都是耶稣替咱行这者，然后伊行了就是偷帮咱救咱做义人，所以咱叫做义人。那圣经内面称义人啥物呢？讲长树长呢？正讲个五种的树长，总是棕树。加这个香柏树，啊，只大长只红只红色，因为伊那奈开棕树啊，香柏树，若开就看到规个情形啊。那这个无重要，但是咧，这边就讲到后面咧，伊人安看人就是哪人安看人栽在你个这边，圣经内就讲栽在你摇坏圣殿中，伊就发旺的摇坏圣殿中，然后高跟泥老的才注意啊。教翻你老的原则，要克服呢啲嗱，有千萬。最緊講個紅色嘅金身，耶穌冇講工地站。聖經係唔敢講暫時嘅，聖經講嗱，只係信耶穌嘅人啊，聽耶穌仲緊要話人，咱係好事教翻你老，同志，好事教翻你老啊！佢先婆婆，蒙福到年老，望學啲咩㗎？望學教翻你老，我都。
忘乎甲个美劳。意思是讲物件，咱一世人的生命要忘乎，一世人的生命要发旺起来。那也之外，大些圣经内面甲咱讲一个物件，甲咱讲咱的生命要安怎来改变，上帝大滴咱的生命要安怎再进啊？咱若是讲形容是长长，上帝要安怎进啊？那么你是讲中士啊？你中士有一条路噶咪？啊，博士呢个过程啊，如果是正常嚟讲，就有一个进行要做嘅嘛，是不是？有一个步骤要做嘅嘛，是不是？对吧？啊，上帝要做咱的生命啦，好的，那咪讲，关于一切，就系咪？耶利米书第一章的第九节，耶利米书头一章第九节到个第十节。古约圣经耶利米书，耶利米书头一章第九节到个第十节。啊，圣经讲，Jeremiah chapter 1 verse 9 to 10. 圣经讲，你是耶和华伸手按应了按手的锤，对我讲，我已经将断讲的话传人。看啦，当今你不做列国，你不做大地列国之上，为着咩？犯罪、拆碎、毁坏、坑道、不建立、不再建。哎，即卖圣经内面讲到，上帝对着以色列人的证言，以色列人的生命，其实对着咱的生命，有咱在呐，伊要大地咱的生命有啥物款的改变？头者我来讲，即卖你需要破碎，来用需要破碎。咱生命需要破碎，所以要不是那耶稣，不要有一个证言，有一个阶段啊，要阶段啊，才能发生。即在洗礼前、洗礼后咧，就特别有一个阶段才能发生。这个阶段就是破碎的阶段。是不是这个破碎的阶段呢？如果是讲哦，主来破碎，啊，即话会改变的话紧。如果是讲到停在那边未过的试验，你看即话，因为这个试验被破碎的，你就来你拖下等你了解。那有些话先讲，上帝叫亚利米做长年人，来对了以色列做咩？做犯罪、下罪、毁坏，到后面，归教会、佮建立、佮财政起来。那有些话，你看到上帝在咱的生命要做咩物？其实头一个部分，上帝要做化学物，他们说，因为那是讲。你生命无受破碎，你未落魄，你未起骨个关，你未完全改变。那是这个所在，你买了这地，那是这地基，那是起一幢楼的厝呢。你会使买个钉的，一个砖塔起来，然后起十幢楼，买。唔得噶，未好处咧更多嘅，因为这个所在嘅地基嘅基是真牛嘅，所以边个做，我起来拍地基，拍十真牛嘅地基，对唔对？那有之外，你过来看，那是讲，你生命嘅内面有一样子问题，伊会带出其他家庭嘅问题，就比如讲。一个搏跤的人 ，OK， 一个搏跤人，欠人家借的搏碎跤啦，所以家庭破碎。你讲你要嫁伊的那是卖花甲借花伊搏，娶伊搏就较好了。去旅行，甚至较听伊的搏，还是假伊跤，假伊跤嘛，对不？一个吃白饭的人，伊毁坏家庭，伊家庭啊就伤得了嘛，是不是？对不对？你若你要嫁伊个人，要嫁伊做咩？你要嫁伊是做个借工好无？趁个借你来改伊家庭，对伊某讲好话，也是请伊个某，可以某罗面的淡薄，也是改伊表，改伊表，对不对？伊硬我就咪笑咩？未好事，是不是？你要嫁伊恰正自切，来安怎讲话？嫁伊对了伊某安怎有款个表达个方式？啊，是伊个性未改，个性未改嘛，对不对？像即话，你看到啥物件？主要所在咧生命，咱在心里过后咧要做啥物件？即个方面人家听咧，这物件可能人家伤咧，这物件可能你万一会流出来，这物件好，你感觉未好势，未发
人输咧，袂欠钱，唔早管事的生活来哦。伊全去破碎了你生命，当伊破碎，伊拆碎，伊毁坏，伊过消过，过翻过到过后，伊无该再见面，伊无该再见面。那咱会晓，咱马来西亚是正常的国家。如果看到场地，你不落归结搭，我打好归结搭，我知，发来。每次当受过了过后啊，伊甚至搬了走了，草草头顶切落去，没有，没有，一直都没安怎，也草未解过，可能我哋村的咧白的白的啊不，这咧切的咧草啊，未解了来解过，可能烧，可能来扛扛咧，对不对？伊过翻过伊个土，伊个胖土的枝啊，伊啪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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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啪去追咧，对不对？伊过去吹，过去弯啊，前期了，装修三八个了，然后点么搞咧？对不对？马路个财政，对不对？那圣经咧就真正真正适合俾来形容咱个生命，就用了财政。那姊妹，你讲话有生命，唔使你管。所以万事啊，你若新主了过后啊，我发觉我咧新主咧，同样佮伊生命都头兵啊，同样佮伊生命。在裡面有問題的生命不要怕怕，其實這個上帝工作呢，上帝要在你的生命裡面來過翻過，有的東西要毀壞，有的東西要放出來，有的東西要拆除，好叫你的生命前期前期破碎跟所謂罪的事情，壞的都是所有的就讓你見笑的不應要做的名字不聖潔的隆重拆除了過後呢，包括他开始做财政新政策，所以你会生出来的果子啊，佮会长久永健，佮会好生，生命佮会丰厚。所以啊，即卖只只坐教会在教会内面新主过后咧，只只样子，即卖样生命完全改变，像那另外一个人咧，阮阮到这边，阮认为上帝会做了伊，即叫定头生，重生会做了伊生命。可以生命真正是完全改变的，所以若是讲个姊妹，伊若是讲无放出个垃圾的根，无放出个生虫的根，无放出迄个鸟的根，迄个未合规矩的根，无放出伊就未重新来再种。个姊妹，你看到主在你生命做工。都新主来当下还是你教家新主过后，你会感觉到，嘿，我开始要尽行主的话，你听到主的话，比如讲讲原谅，或者原谅未做哟，你一下呀，虽然感动，我原来我见钱呀，自然感自然自然变好，你心内就开，或者就是主到底，到底要归还，要归还的东西，搬出的东西，搬出的命，搬出的金的金。搬出你苦毒的根，怨恨的根，让你这根搬出来的东西，我的心的生命该放进去嘛。所以人就是有气量，这就是气量呢。这气量上面呢，你就去做了。等你行出的道路，就是哎，你看到你生命改变呢？你生命无不在有这个根的代志绑着，你经过了这个气量过后。尤其完成主的心意过后，弟兄姊妹，你就发觉到你心灵轻松、喜乐，越笑越困，等你笑越困，你生命改变，然后你心灵喜乐欢喜了，你思想头先改变了，你家人的环境改变了，你家家人的环境改变了，你家人同样看到不只欢喜的代志发生，无个再伤悲的代志啊，无个再这么乱的代志。但是他的本来本来是暗暗掂掂的光景欢欢喜喜，怎么说呢？因为上帝已经破碎了你生命，你开始会在那财政了，开始会在那财政的生命。现在请问你明白主的旨意，等主在你生命当中的时候，你明白配合，你就要走在主的旨意。圣经那个
书内面讲，若是讲一个人无行，听了无行，做会倒，都成了一个人去照镜，把面拉伤，安尼都特别行走，无将伊面切拉伤切掉。圣经内面，咱书内面讲，若是讲你听都无行，都是死的。在上一期，上一期上面讲神阿爷不是这呢？伊爱的是一个顺服的心，听命令的心。所以啊，今晚咱来敬拜主来，咱来做聚会，是不是啊？咱听着主的话，然后你听着主的话是做啥物？其实主就是咱的生命，做放出听出，做毁坏，做毁坏建立在这里物件了。所以若是讲来到主面头前啊，你单听，但是你的生命无去改变，你单单听主的话，但是你的个性无去改变，你单单听主的话，你袂行在死的。即面讲，咱一世人来做聚会啊，咱人的生命无改变就无用，未怪咱的生命原在是出问题。但真奇怪哦，主改变咱的生命，你若注意到长物件，你现了改变，福气就来啊。你现了改变，你有经验着啊！你即边改变啊，过日啊，你有看到规个哇，规个人变，规个生命无常，规个喜乐起来。哎，你一喜乐，今个生命无常，上帝多福气啊！哎，你看到哎，安怎有机会来？哎，安怎我经济无常嘅？哎，安怎我生命从我平安？哎，我家己用咁找到一家，哇，即个祝福都来，爸来啊！为什么要变呢？因为你若是讲无何主来挂水搬出拆水来讲，伊无招财政，福气未灵够，有物件杂鸟有虫，有无好的物件，大天平有不应该有，大天咧拖来的物件，所以咪来点政治都去咧。哎，师傅，我要跟你讲一件嘢，你若何主来挂水的生命，是一望望的，你会记得我听到的声音就。伊讲佮你结果子啊，旧间你闹的点声，结果子啊，听是一下啊，坎坷是一下啊，但是你一世人到老的无成啊。叫做无好，叫做眼睛无。但是无一定讲真济人会体会主的福气，虾米事呢？唔是主的问题，是无人爱行主的路，无人爱对主的旨意，要行家己的路。一首歌，我唱不唱？教会人想圣经话，人要富，不是因为无饼吃；人吹打，不是因为无嘴灵，因为无听心的话，因为无听心的话，人要富。不是因为无饼吃，人嘴大；不是因为无嘴灵，你腰不是无饼吃，你嘴大不是无嘴灵。但是咱爱行上帝路，你上帝路是一定，耶稣讲，但是迈未去哦，迄条路却一路去阴森。去掉落去，一路去生命改变；去掉落去，一路去结果子。阿门。所以说，我讲人姊妹，你要安怎来改变你生命？其实，你改变你生命，不是要叫你赚更加侪钱，不是叫你去做更加侪外表的物件。你要处理的，确实是内面的物件。你用上帝自由的动工，你的生命内面。伊甲你讲的，你听做超行，应该减的就来减，应该宽容你来宽容，应该帮助你来帮助，应该去改变的就去改变，忘记的就忘记了。
问讲的就问讲了，问听就讲听，问行就问行，不知道听什么？我对了主的话行，生命改变，阿妹侬。第二个看的什么？第一讲，你需要活水，你生命的改变，你需要活水，看圣经啊。然后第四章第十节、十一节、甲第十三节、甲十四节，人讲耶稣讲。你若是知影神的恩赐、恩赐，甲对汝讲，吼，对汝讲，予我罪人呢，就是罪，早早就祈求伊，伊就早早予汝啥物，活罪。这个撒玛利亚有个人就对了耶稣讲：“先生啊，汝无这个抢水的器具，这我来亲自来谈着活水呢。”耶稣就对伊讲：“耶稣讲。”我若饮这水的原在，搁会在了嘴巴。人若饮我予伊的水，就永远无嘴巴。我所予伊的水，是伊的内，从伊的内头去成为泉源，泉源直流到家永生。兄弟们，耶稣其实甲咱教这撒玛利亚妇人讲的，伊就是迄个活水。兄弟们，你需要再正啊，需要下面。水啦，是不是？那这个水是普通的水。正讲你需要你生命，需要不是饮水，你生命需要的是活水。这活水是谁呀？水就是耶稣。耶稣对你生命呢，要做医治，要做改变，要做超凡的工作。那样之外，你需要和这个水来充满你，和耶稣给你本身来充满你。那样之外，他们说。圣经里面讲讲，等圣灵充满人，就上加风吹了来草，我哋乜？又话你讲是咪？风吹了来草呢？等多加病嘅草，多加病，做多病，风吹多病嘅草，都对多多病。人之外，话圣经里面讲，耶稣啦，到你生命咁，佢都变可以充满路，就是路边听耶话，路边可以话到你生命掌管。这活水会带你生命来医治你，这活水会带你生命来改变你，会滋润你生命，让你活泼、丰盛，甚至富足、满足，成个全员呢无缺蛋。还是话，圣经讲方面嘅，主耶稣那是讲到你生命里面，这水会带你生命生出全员全员全员啊，水是大嘅。但是呢，水泉福建话叫水泉水泉呐，水泉呐，也是叫泉源泉源呐。泉源就是讲咧，水的源头啊，系流水、江水的里头所在是袂大个，就是贵州江沿着伊流来，就咁话到江水个。那遐之外，即泉源先讲到你生命内面，袂河路永远袂吹大，遐之外。你若是讲在你世世世间上咧，你想若是靠了某项物件来活，你会大；，无论你靠了镭，你免大；，靠了关系，你免大；，靠了人，你免大；，靠了社会，你免大；，靠了你头家，你免大；，靠了一切，你免大。若是讲你生命单单靠了主耶稣来过你生活。这世界大概有分别大，你未必讲咩啊？你知咪？这圣经嘅话，人哋讲讲人之外，真系人随便就啰嗦，随便就目标，随便就真正你应该为虾米人来活，为虾米嘢来活。所以人嘅生命常常咧活错所在，为着错嘅代志、错嘅物件来活，所以生命令人失望。经历了所谓失败的话，因为生命，我感觉你需要是谁？主耶稣跟撒玛利亚妇人讲，你需要是我。但只话因你敬信耶稣了，我感觉你生命你需要是谁？那是讲你生命你需要的是耶稣，你应该是对主耶稣，深深的爱，深深的追求的。你哋希望伊嘅生命，就对你生命；你哋耶稣希望耶稣，就对你生命掌管；
去敬仰伊，去亲近伊，去经历伊的甘甜，常常思想伊，常常祈祷伊。啊，这就是讲愈需要耶稣。后面是为万物件来活，就是叫你追追求的是世间，看你是物质的物件，看你是大波杂波关系的物件，看你是名声地位。可能就是后面做工的知心灵，用做工来满足你心灵，用你户口的数目来满足你心灵。因为真问，这个浪中不是你真正的挖苦，你挖苦唔到所在。听你真问，你生命的孤单，真正孤单。我捌一个人。朋友，咱一世人就是学淡薄老，一刀不一刀，一刀不一刀。其实以前找伊，以前要找伊，真简单个，要找伊是听来个。但是，伊总是找唔到淡薄，学淡薄一刀不一刀老，一刀不一刀老。他为什么呢？因为伊个生命。为世人单单去寻找一个爱伊的一个人，但是找不到一个真正爱伊的人。为这个世间内面呢，我甲你讲，拢是充满罪恶邪恶的，为着就是要贪图伊啦，不是真正的爱伊。你到一日，伊将伊生命寄托在耶稣，拜了耶稣，一开始无搁再来了。等一开始无人来了过后，伊生命从我变紧，伊无骨在，何大无老？因为真正伊可以爱的就是耶稣。等伊要爱伊的，那么爱，伊要爱耶稣，而且主人伊并不爱，伊真蛮爱，伊怎样都爱，安那叫的爱，安那性格爱的啦，上帝为伊建立建立，伊生命那边。把好势啊！家己有家己的家庭，家己的囝、囝儿，过去的代志，现在感觉耶稣给新的生命、新的家庭，因为找到所在，伊找到生命、生命的转换，伊找到活水，让生命更活命。你生命对有 design 啊，你生命对渴望的什么？你生命对爱的上面最重要，含物件把你生命摆第一位的真重要。迄个就是好英文伟大。主耶稣对了这个孤的暗的查某讲：，你找着我，你就会睇到真正的满足。所以啊，只望你生命要怎改变？你生命改变，唔是去找镭。不是要去找关系，不是要做更加假物件、更无用的物件来改变你生活、改变你生命。其实要找耶稣，因为你需要的真正需要是活水，来真正对你生命的何如满足、何如平淡。你找到耶稣，然后之外又找到干了物件。你找不到耶稣，就算你找到干了物件，你生命本是孤单的，本是未满足的。真正奇妙。所以你知道你需要你来说你需要水来说你需要水都来第三来看我需要你我需要真的鬼来说真的鬼耶稣是真的鬼、所以圣经都说他第八条十二节这样说耶稣又对证人说我是世界鬼对我的人就无法去恶暗来行也要贪着生命的鬼也即话你注意到啥物件？耶稣讲，愈需要真的鬼的人，伊就是真的鬼，对伊的人不断地恶暗来行。也即话，只这时阵，咱人家己在这世界，这世界拢是恶暗的咯。你目睭看袂到鬼，因为何事咧？因为你生命无鬼，你看到鬼。鬼是带鸟行的咯，鬼是鬼照的，袂晓看到的。鬼是鬼照，你看得清楚。清楚所在，袂去弄病。鬼是让你无惊的啊！等鬼把你生命都离开我啊，莫非说把你生命都袂离开你？阿咩咯？啊！所以啊，只话最阿爽，把你讲啥物件？你要对这个鬼，
这个龟是真正的龟，就是世界的龟，就是对着耶稣行的人生，到你来面都无啊，没有。他们做龟的生命，真是人看童书，真是人看星座，真是人对着算水命先，真是人对着风水，是不是？够真济人对了真济的师傅师傅，甚至我对了牧师，你先卖话讲，因为我讲是人，迄个不是真理，所以对了他背后是耶稣讲不能对的，你对伊人家伊会错路行，安怎对？你知吗？会包庇，伊声到这边，伊基因到这边。伊要传落去啊！你自己的生命靠在这个改变的，你二塔的感情，这个内有活水，有光，这个内面就是主要在你生命内面来泼水母。当你对了这个其他的东西，这就是你生命的基因 instruction， 这是你人生的 menu， 你何如安怎知影？如果你走到道路，你生命要发生什么？这个是比唐书、比星座、比风水更加厉害的，因为这是神的话，你要对着这本圣经走的，你家庭要改变，你日子要改变，你生活要改变，你个性要改变，红包也没改变，你的世世代代没改变。你要知道，你要改写，你要改过你人生的历史。其实你要知道，人知道做什么款的一个字，就收到什么款的果，对不对？你有什么款的因，你就有什么款的果，对不对？所以，兄弟姊妹，真切时阵啊，咱爱好个规矩，但是咱卖惊咱个因，咱卖惊咱个子金。兄弟姊妹，你会惊这个做法，你惊这个日子啊，会传来你别家个结果个，你惊你所在阵个，十年后可能你有地，可能你无地，但是伊个结果已经在了嘛。一个外交人。这修道的人，伊个个性在了嘛？所以我甲对了木雕人，我讲两物件啦。你有两条路行啦，到尾都唔惊啦。头条路就是走路，第二条路就是搬砖块里面。到尾就是啦，两条路行，无别条路行。咱知啦，所以今日去破坏你家庭。家主人如果来你只会惊你的情形，你子孙的情形是安尼款的，当中是有破坏的。但是今日若是讲，佛祖来传了，用这本册作为人生，会挖掘人生的基因，为历史有改变了，今日为历史改变了，好人才。为整，为留留，不好的，不好的这个呀，不好的机会，无论罪恶，乱来，无好分开，啥物物件没有啊？离婚，啥物物件没有？哎呀，请问，我应该是结婚的款呢？因为这是旧账了。但是一奇妙，包括新的耶稣，我骂新耶稣，迄个是开始，伊改变了历史，伊是不是改变了？我生命就是已经就定了。今日是我今日咪讲好滴，其实是贵，耶稣讲，新的话是生命贵，伊的话是生命，就是对伊有做的话。
少路更污在即个款，即个款圣言来外钱，你万主个钱，你即个百姓是来看来听牧师讲一道道理，还是你靠步个去踏主个话？唔单止踏啊，你个行主个话，对了即个规行。但是嘛，若是讲你正正咱做咧，我甲你讲，但是嘛，你生个改变。为生命去改变，其实人真话，你忙活，要平安，要喜乐，唔是去追求，唔是要去贪恋，或借助，或蛇神力，或神力，也是话暗话波，话邪灵，也是话灵知。你若要忙活来讲，人真话，你要找一堆为生命见，后面物件事头就能化出来。找到真正的生命满足，就是活水，然后对着这个鬼来行，你生命改变。而且嘛，安怎会突破 ？How to break through your life？ 安怎赢你生命？头一个，第一个你需要化水，你需要活水，你需要鬼，他把你给办了。我家所以改变的生命，感谢主啊！对了，耶稣行，生命改变，我白天起来了，对不对？